那边去就可以了。李清风，如此一来，柳小姐，来帮我搬一下。分山一事，就由你和我一起做吧。我有话对你说。若是求情，就不必了。你何时能改改你这个自以为是的毛病？你怎么就认定我会为孟元旭求情？不是吗？那你还不是心思都在柳小姐身上？哎，老田了！哎呀，别买了，尝一尝呗，买个尝尝，再看看了。哎，客官，来两个柚子。老板，给我来一个未熟的柚子。好嘞。哎，你拿好，谢谢。干什么？尝尝。哦，酸死了。你也知道酸啊。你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与柳小姐只是沟通改进想法，你不要误会，听到没有？你管我误不误会？我就要管，你不许误会。哎，这是我的事，你怎么这么霸道？你这柚子还吃不吃？不吃。那我也不想再喝你的酸梨汤了。啊，明明大家都是一样的。爱情。